Hello，大家好，我们是清水农机。我们今天看到的这一台是野马牌 A10V 整地作业机。好，那我们这一次呢是第二次拍这个 A10V 的这台整地作业机。那今天这个影片呢，就是要实际的下田去测试，去测试说这一台的功能性在哪边。那日农呢，他自己呢也准备了一台双轮式的中耕机。那它的这个耕耘部呢是2尺宽的，冷却块。那他也希望我们就是说。A10V 呢，跟我们这个双轮式的中耕机，它的差别跟区别在哪边？那是不是它可以取代这个所谓的双轮式中耕机？那等一下都会在我们的影片里面，一一去做呈现给大家看。好，那首先呢，我们要先测试一下，有人留言说，究竟这台车呢能不能够上下车？能不能上下这个货车啊？我们等一下就实际的来用给大家看。好，那我们现在就是 A10V 准备要下货车。好，我们现在来实际这个田区这里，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一块呢，之前都是在种那个番薯番薯。好，那这一块田呢，是1个月前呢，那个大马力的车，大马力1引机有先打过一次了。好，那现在已经1个月都没有任何的种植，也没有引水都没有。好，那它这个土呢，有点算半刷头啦，半刷头，也不黏，那也不会太沙啊。我们等一下就试试看这2台去比较一下，我们都用最慢的速度，然后用最深的方式去打。好啊，我们就让你看一下说，究竟这个整地作业机跟我们的这个双轮式的中耕机，差在哪里？好，那在开始之前呢，我先跟大家讲一下一些比较基本的规格。首先，像在 A10V 的话，它是9马3的柴油引擎，单缸柴油引擎。那左边这一台这台日农 IE102的双轮式中耕机，它是使用这个30 GB300的10马力的引擎。好，那回转离的宽度的话 ，A10V 是1米的宽度。那这个日农这一台双轮式中耕机的话是2尺，2尺，那基本上大概是60公分啦，这是60公分，这是100公分。好，那我们等一下就去试试看说，究竟这块田区呢2台使用上的差别在哪边？好，那我现在这个还没打过的地啊，我先插一下插一下这个深度。好，我插一下这个深度。好，现在已经到底了，到硬土了目前呢，这个深度大概是5公分。5公分，5公分，5公分，5公分就到了。好，我们等一下看一下打完之后2台的差距差在哪边。好 ，OK， 好，准备开始吧。
们现在看得到哈，看这个腿会哈，看一下它这个表面打过的表面哈 ，A10V 这台打起来比较漂亮一点。那中根基打过的话会比较粗糙。好，那刚刚 A10V 的话是用最慢一档，然后一档的速度在走，好，然后速度呢跟中根基其实是差不多的。那我们现在来擦擦看，现在刚打过那个图啊，这个深度怎么样？我们现在马上来实测。首先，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刚 A10V 打过的，好来，好，我现在就插下去。现在这样是几公分？20公分左右。哦，给大家看哦，现在这个没有骗的哈。好，大概20公分。好，这个是好，就轻轻的这样子，它就插进去的。好，没有大力去插哦哈。我们来看一下，再测试一次。好，一样20公分。好，20公分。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中根基。来，中根基这边是中根基的哈，一样。好，来进去。来，我们看一下这个深度。13公分，大概13公分、14公分左右，13公分、14公分左右。好 ，OK， 那我们将以简单的这样子来打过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发现说哈 ，A10V 呢打的深度还是比较深，好，大概20公分左右。那这个双轮式中根基，好，这一台刚刚打的话是在13至15公分。我们等一下 A10V 呢就用这个2档的速度来跑。好，来跑跑看，然后来看一下这个差距大概会落差在多少。好，我们现在2档，用2档的速度。好，出发。好，刚刚用2档的速度就可以看得出很明显的差距了哈。A10V 的速度比这个中根基的速度快了非常多，快了非常多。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哈，这个我们来插看这个图大概有没有差别哈。好，我们现在就来这边后面这里，好，一样，我们就直接这样插下去。好，然后我们拿起来看一下几公分。现在的也是接近20公分啦，大概19、20。好了，我们来看一下中根基的部分。中根基的部分应该也是一样。好来，一样14公分，14公分，14公分。那好来，我们等一下来做最后一次的测试啦哈。这一次呢，我们这个 A10V 呢，我们就用这个我们用时速3档，我们用3档来打看，看一下这个效果怎么样。好，这一次我们用3档。好，这是3档的速度。
哦，这个速度就快很多了哦。好，有没有看到这个？好，这个就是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亚马这台 A10V 1米宽的回转离打起的状况大概就是这样子。那现在是档位3的速度，用档位3的速度。好，我们刚刚用那个档位3，档位3的速度我们看一下它现在打的深度怎么样？好来，一样，大概在18、19公分左右，18、19公分，18、19公分，跟刚刚的刚刚用的那个2档其实是差不多的。那打起来这个腿位给大家看一下。如果你这个不是很在意说非常非常细微的波浪形有没有？假设说你没有很在意这个的话，其实 A3 这个速度也是可以跑，也是可以跑。当然有些人就是非常在意这个腿位啦，给大家看一下。OK， 好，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回转半径。回转半径非常的小。你只要打到底它后轮自动会锁住。这个是属于小马力的这个整地作业机了我们看一下它的回转。非常的流利。好，基本上呢，这一台大家都有一些疑问例如说这个稻头田可以打吗？那水田可以打吗？那我直接跟大家讲说，它稻头田不适合，那水田也不适合，不适合这种小马力来讲的话，不要对它有太高的这个要求啦那我们目前希望它拿来执行的是用在这个2次的耕作，例如说中耕，例如说松土，或者说你是小面积，或者是你的温网式，因为温网式的话，它基本上土都属于比较松一点。那这种机器在温网式里面的话，你的坪数比较小的话，就很适合用这一种，就还蛮适合的。你不要想说拿它去打那个什么稻头田。这是没有必要的没有必要的。好，老板跟大家挥挥手。那这台如果客人有需要的话呢，可以联络这个1亿日农日农，那你可以去日农的那个经销商去询问。那基本上这一台适合的这个在打田的速度呢，就是用1档或2档。如果是要用中耕的话，我们目前还没有测试过，所以也没办法跟大家来做解释。给大家看一下。
这是二档打起来的状况。那它这一台的话没有自动水平，哈。但它可以调整说你要打深一点呢，还是要打浅一点，这可以做调整。好，那我们今天拍这支影片的话，主要是要给大家看说 A10V 跟我们一般的双轮式中根机它的差别哦，大概在哪边？好，大家刚刚从影片看就可以看出这个差距。好，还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说，他们两台的价格。好 ，A10V 这台价格的话30几万，那你的中根机一般双轮式都在7、8万左右。哦，这个有不一样的这个考量啦哈。那在作用上面的话也有稍微不一样。好，那我们也会再去找其他地方哈，持续再来拍不一样的地形、不一样的作物哦，然后不一样的地方。好，来给大家呈现说，这台在各地的用途这样子。好，那我们讲到这台整地作业机跟中根机啊，它还是有不一样的区别。例如说以灵活性来讲，虽然说 A10V 灵活性很不错，但你永远就是也比不过像2轮的它这样子，2轮的它在转弯方面的话，可能会比这个更加的流利，更加的灵活。好，那当然以舒适性来讲的话，以及操作性的话，当然是这台 A10V 会更好一点。那它打的这个宽度，你后面回转你的宽度也一样，是这台整地作业机会比较宽一点，比较宽一点，它打的深度也会比较深。好，那再来一个问题就是讲到价格。价格的部分的话，首先这台 A10V 的话已经来到了38.5万，好，38.5万。那你中根机基本上的价格会落在7、8万左右，落在7、8万左右。两个机型都有做补助，像这台 A10V 它的补助金额是10万块，那你中根机的补助的话就是1/3，好，大概在1/3左右，7、8万的1/3左右。